第二个是第二个趋势是把产品卖到想不到的地方。那这个今天我有带一个道具，道具也有在这里。这是一个手电筒当然它有光嘛而且它还会叫。那这边还有一个小小的这个指南针这个东西有没有人知道它一个多少钱？猜猜看，猜到的不会送你，因为这是我老婆的宝贝。多少？300，稍微贵了一点。199，超很接近了。我老婆在雅虎拍卖买到的含运费总共210，运费60块，这个只有150。各位知道吗？这个东西在非洲有的卖到多少钱？你们猜猜看。非洲多少？500，太便宜了。多少？1990，太便宜了。2500，太便宜了，100块美金，很夸张。很夸张。来，我们这个先放着。这个东西我跟大家讲一下它就是后面有这个，这样转一转就可以发电。所以如果没有电了就这样子。其实很大声因为我老婆都幻想说地震的时候我被压在下面，我这样一样，她就听得到。我想请问各位有没有听过一个故事我觉得算是故事或者算是笑话，就是有2个业务有没有被老板派去什么一个小岛去考察，说什么那边的鞋子或市场嘛，对不对？应该有没有人没听过这个故事？是到非洲。非洲是好，没问题到非洲去考察这个市场，那怎么有一个人回来说那边人都不穿鞋子，所以没市场；一个人说都有穿所以这个是有市场这是你们听的第一个版本，对不对？有听过第二个版本吗？第二个版本是说，老板后来就觉得很苦恼，派你们2个去，结果2个回来给我2个不同报告。那这样子好了，你们2个一起去，那再给我一个总结报告，只能一个答案。结果2个就一起去，结果去，然后走。非洲你知道什么最多吗？除了蚊子以外，狮子最多。看到狮子来的时候，然后就有一个业务就赶快把那个鞋子拿出来穿，就要跑，你知道吗？另外一个业务说，你以为你把鞋子穿了就可以跑得比狮子快吗？结果他说不用我只要跑得比你快就好了，所以他就跑走了。那另外那个就留下来被狮子吃掉了。这是第2个版本。有听过第3个版本吗？第3个版本是后来跑回去那个业务，他就觉得哇好恐怖我如果继续留在这个制鞋产业我的生命很危险。老板要么就是被老板 fire 掉，要么就是到非洲被狮子吃掉。不要，他说我不要这样，我要换工作。后来他就去卖梳子。可是我跟各位讲一件事笨的业务卖什么东西都笨，他梳子他还是卖不好，所以他就心情很差。心情很差的时候他怎么办？如果是你们心情很差的时候怎么办？很多人都有不同的方法他的方法是寻求宗教的慰藉，他就去庙里拜拜。那一般人去庙里拜拜，当然就是把自己的产品也带去拜嘛，对不对？他就拿着一箱梳子去那边拜，拜完之后，当然那个香总是要烧到一半才能够开始烧金纸，对不对？就到旁边去逛逛。他突然看那个和尚拿起梳子，和尚光头拿梳子干什么？他拿来抓羊。他想说哇，怎么会有这种市场？结果他就这样卖出他第一只梳子。这是第3个版本。那第4个版本是怎么样后来那个业务他就觉得说，庙里面有他的市场在他就跑去跟那个住持讲说，那个信徒如果在参拜的时候，那你有没有准备一些什么东西让他们这个梳洗打扮一下？他说，我们只有一个洗手台。那他说你总要让他梳头发弄得整齐一点。他说，听起来好像是对的，所以他就买了一堆梳子放在那边，叫做礼佛梳。后来这样子还不够第5个版本第5个版本是说，后来这个他就觉得说，庙里面实在是这个商机太大商机太大。他说，那一般来讲，人家来捐这个有钱的时候，那你有没有给他什么样纪念品没有，那你有没有多买一些当做纪念品去送？他就这样子而且不只是那一个庙，附近的所有的庙都跟他买了这样的产品。那当然这个就是神话了这不是真正的故事可是其实从这样的一个简单的案例还有像刚刚这样子一个故事。我刚刚讲这个100块美金这是真的，这不是骗人的这个就是真的版本。因为他那个状况是这样，因为这种东西其实在台湾真的卖很便宜，虽然说我觉得做的质感还不错，就是摸起来蛮舒服的。可是这种东西其实在台湾来看的话是很便宜到不能再便宜，虽然100我觉得他还可能还赚我100块的东西。可是那个老板那是一个老板，他是做这个东西的老板是哪一家我不是很清楚。他就是说有一年他这个业绩很差，心情很差人家去庙里面拜拜，他不是，他都跑到非洲去。结果他去非洲看到一个市场，非洲那个黑人非洲是一个那种就是我没去过了，对你讲对，他比较缺电。
缺电在白天是没有问题的，在晚上的时候是很恐怖的。你晚上那种走路，或者你很累了回家，那个狮子的搞不好跑到你旁边你都还不知道。如果说没有路灯，对不对？他就想到这个东西，他就拿去那边卖。那对那些黑人来讲是没错了，$100有点贵，可能用掉了好几个月的薪水。可是他只要转一转，他就不用再买电池。所以对他来讲，这个东西它是可以长期使用的东西，他会觉得是 OK 的。所以因为这样子，他这个东西就这样一直卖，一直卖，卖得很好，卖得很好。好，所以各位要去思考一个问题是说，很多人都会想说，要怎么样把产品拿到台湾来卖。说真的，台湾现在比较可怜，就是说第一个市场小，因为太多人都跑出去了，对不对？第二个，最近经济不太好，所以大家都比较穷。所以其实把产品拿到台湾来卖，不见得是好的一个想法。可是如果说把产品卖到国外去了，还不错。好，这是第二个思考方式。那第三个呢，就是说你要把产品卖到国外去的时候，你要卖到哪里？你要卖日本呢，了无新意；你要卖到欧美呢，大概都怎样，对不对？你卖到中东呢，听起来不错，为什么那边现在比较有钱嘛？好，那还有哪些地方是其实他很有钱，甚至于他没有钱，可是他有需要？像说这样的产品卖到非洲，可能台湾从来没有人想过，对吧？可是人家卖到那边，一支150卖到$100，哇，卖到疯掉！来按一下。好，所以各位第二个要去思考的就是说，你的产品到底可以卖到哪一些你想不到的地方？好，除了地方还有想不到的人，想不到的人。比如说，我最喜欢问大家一个问题：有一种东西是男生都不太用，然后女生大概从青春期开始用到更年期的，是什么东西？应该都知道嘛，卫生棉嘛，没那么难，不要把它想那么难。问题来了，怎么样把卫生棉卖给男人？而且是叫男人用哦。不是说叫男人帮女生买回去，我可能都没有想过这个问题。相同的问题就在于说，比如说我们怎么样把美白产品卖给黑人？那黑人他整个脸都是黑人，那他要美白产品干什么？可是各位要知道一件事，你如果说真的想得通，而且你真的具体的去做，而且真的就像你所想象那样子去做，你就有不一样的市场。而这个市场可能在短期之内没有办法，人家没有办法跟你去竞争。所以，比如像刚刚讲卫生棉，卫生棉如果我们全世界男人女人各分一半，你能想得出来怎么样男人用的话，那哇，你有2倍市场。你们有没有想过怎么样把卫生棉卖给男人？我以前公司一个美工有想过，而且听的是对的。那个当兵出操的时候有没有，常常会流血，对不对？卫生棉的好处是什么？粘性强，吸力好，上去就可以继续操练。当然那是一个想法，还有就是说，比如说放在那个鞋底吸汗，有这一些功能。那可是我们可能都不太会去想这些事情，可是有人想到了，如果说又能够把这个差异给扩大的话，哇，它那个市场就不一样了。